把杜比音效放进耳机，打造出电影院级的环绕音场。杜比实验室以往都是透过对外授权卖音讯，但现在也首度进军硬体设备。 利用头部追踪功能，让耳机可以依照使用者所处的位置跟方向呈现最佳音场，让用户可以感觉到声音的流动效果。 几乎和潮画上等号的 Beats 推出米奇90周年纪念版，最新广告还同时邀请中国、日本、美国的影视明星共同合作，把新款的米奇耳机推上潮流必备的配件等级。他们比较重视行销跟他们产品外观设计的部分，那我觉得这是产品上分众啦。所以 Beats 部分的话，大部分来说还是对流行音乐跟年轻人会比较受欢迎。那 BOSS 的话，它产品线价格它的底线就会相对比较高一点，它大概都要接近1万元才有它的耳机可以选择。音质细腻，单价相对比 Beats 高的 BOSS 耳机，外形大多是简约内敛风格。最近更是签下余文乐当做大中华区的代言人。中高阶耳机市场各大品牌强攻主力客群，也让消费者多了更多选择。三立新闻钟志伟、戴子慧综合报道。